仪器清洁方法。仪器使用后，用湿毛巾蘸泡沫液对仪器探头进行清洗，将探头孔内的残留产品用棉签清洁干净，用干毛巾或棉片擦拭一遍后，用酒精消毒。更换过滤芯时，将过滤芯取下更换即可，并保持仪器屏幕及机身的清洁。